好，还有很多情势会发展，但是哦，就像刚刚这个来宾有说的，国民党内部哦，如果自己没有沟通协调好，其实会有一个最大的变数哦。我们来看一下，这个是游锡堃，游锡堃1月19号就抛出了，他认为说小党担任议长是民主政治的常态。好，因此外界的解读是有没有白绿合的可能性哦。好，但是到了1月20号，就是今天哦，游锡堃他的说法又改了，他说重点不是国会的选举，是所谓的执政结盟。好，另外呢，我们来看一下柯文哲。柯文哲他的态度依旧是民众党不会成为国民党内斗的工具。好，当然他讲了这句话就引发各界的解读，像是王鸿薇委员就有提到了，这次的大选有60%的民意是希望下架民进党。好，如果立法院龙头最后是绿白合的话，那是不是就违反民意了呢？另外呢，他也有认为说柯文哲说出了这句话，是不是就表示说跟国民党之间的合作好像大门已经被关上了。好，我们再来看一下媒体人吴子嘉，他认为说民众党现在8张票已经变废票了，没有人要跟他们谈哦，民众党是把自己给卡死了。他认为真正的擂台赛才开始，当然关键就是柯建铭。好，接下来就是柯建铭跟国民党的对决了，很可能接下来不只是挖国民党的票，也要挖民众党的票。好，媒体人张宇轩他有认为说他预测有2个人可能会投给游锡堃，这2个人就是民众党的黄珊珊跟陈昭姿。好，主要呢是因为他最近观察柯建铭的谈话，他觉得说呢，就算对黄国就算对某些人有维持跟批判，但是从来都没有批评过黄珊珊跟这个柯文哲2个人，所以他认为说这2个人其实很有可能会跑票。问一下蔡委员的看法。当然，每一个人从不同角度有不同讯息，会做出不同的判断哦。那我还是要回归中天的基本立场：无色觉醒，超越蓝绿白，人民过好日子。对，人民过好日子。你要去从每一个人的，我们的决策理论有个理论很重要，就是说你要看那个决策者当时所处的策略环境，他的选择是什么？国民党的选择就是，反正就是要违反程序正义，要推。这个韩江配这当然是在某种程度其他党 看起来就是你的正当性就会不足，会有这个问题出现那国民党就顶多就是54票上差3票那现在就是说民众党，说民众党8票是废票，我不太认 不太理解为什么会是废票为什么废票，是说国民党不想争取这8票，他觉得民众党可能不投蓝也不会投绿，那不投蓝不投绿，民众党就是支持国民党了嘛。我讲的那个人是吴子嘉，我知道了，不是国民党的人。对哈，我是说，如果是不投蓝不投绿变成废票，就等于就是支持国民党，对，就不用质疑嘛。对，那你要知道民众党的立场哈，他不能像现在他的，我就是我的分析啦，做小绿不利。做小蓝他也不利，必须要看的处境就是他不能做小蓝也不能做小绿，所以他的选择是什么，你要去分析这个问题。那对民进党来讲，他就是要准备嫁妆啊，聘金啊，对不对？要迎接这个民众党，以便准备什么？以便准备联合政府嘛，执政联盟嘛，他要的是这个东西。那国民党希望能够刚才阿亮讲的要有气势，对不对？要取得而且让韩国的气势再更高一点，那现在麻烦来了，你觉得韩国的气势越高，对民众党是好还是坏？大家想清楚这件事情，你要想说分析民众党的立场，这个叫做决策者所处的策略环境，他是怎么看这个问题的？国民党怎么看这个问题？民众党怎么看问题？然后民进党怎么看这个问题？对不对？那至于说他八席能不能团建团出，不是重点了，就是说他民众党怎么决定这个处境，他不能当小蓝，也不能当小绿，他完全不投，就是等于是小蓝。那去支持游锡堃，他也变小绿，这他的战略处境会非常艰难。那我这想来想去，他可能做什么决定？他可能做一个决定，纯属揣测，没有任何根据。我院长，我支持游锡堃啊。我副院长支持江启臣啊，你这个揣测哈，已经有人公开写文章了。真的，那个人叫黄青龙，黄青龙哦，太厉害了，他已经公开写了，他说为了要保持团进团出，不要被分裂收买，我就
团出院长支持游锡堃，副院长支持江启臣、嗯。那院长支持游锡堃，为什么他不会变小绿？因为我副院长支持的、啊。那没有用啊，大家都知道副院长是没有用的、啊。所以说副院长没有，反正我给你国民党好处了嘛。用处很少、啊。对啊，那、嗯、其实院长也没什么用处了、啊，还是有的。没这个事实上私底下的就是不要让你国民党得逞。这个我懂、啊。这是真正的目的嘛？可是问题是，他只要院，因为大家只关注院长嘛。他不一定。尤其是没有，尤其是在选前，柯文哲蹭韩的粉。蹭韩票蹭到那种状况，就你去弄游锡堃，那个后果人家一定朝你绿白合作，你跳到黄河都洗不清。对了，这个真的关键是院长啦。重点这是民众党会最大得利者、啊、嗯，对，你可以这样子，但是他其实可以反过来啊。不是，不会。他比较顺的是院长去支持国民党的，然后副院长去支持民进党的、啊。我觉得不可能，根本就不可能的事情。嗯，就民众党自己政党利益来讲，这不符合他的政党利益嘛、嗯？那简单讲，就是他还是要去分赃嘛。那他的这个形象就逃不是他的竞争对手，他认为是国民党，两党都是啦，主要敌人就主要竞争对象是谁啦？对啊，亮哥，你觉得这个蔡委员他认为说民众党黄金龙这样讲啊，你认同吗？因为我们蔡委员是国民党内少数聪明人，哦，没有，现在变笨了。那结果他讲的东西竟然跟黄金龙想的一模，我没有看到黄金龙文章，所以就觉得可能性又大增。然后只是纯粹从战略策略选择的模拟了哈。那当然，民众党最不能允许的就是分裂投票了。对啊。这一定大伤了、嗯、所以他一定要团进团出，所以你觉得不会出现有一两个人跑票的状况，那你这个党就完蛋、啊、不会、嗯、反正这个不会、嗯、那你提到了说啊，你会变成是什么、哎、绿白合然后蹭韩、啊嗯、对，韩流在这次选举里面到底有多少功能，已经而且最重要就是民众党现在内部有一个很强大的反韩、嗯、就反韩就是你韩国瑜最后选举的时候讲说没有柯文哲总统，当然后面他们没听进，听前面没有柯文哲总统，那他想说呢，竟然是没有柯文哲总统，嗯，那我们柯文哲至少也提拔过你韩国瑜啊，嗯，啊、哦，那至于到底柯粉跟韩粉、郭粉之间交错怎么样子，那现在可以开始切割了嘛，嗯，及早切割嘛，这也是个选项，嗯，哦，就是说从策略处境，我为什么要跟你韩国瑜的？因为的确以前哈、哦，很多最早期的柯粉是转到变韩粉。哦，然后韩粉又转来变柯粉，所以才会有柯粉、韩粉、郭粉那种交错的情形。嗯、那现在建立自己的政党的这个主体性，就一定要跟你韩粉做切割嘛，对不对？好、哦，所以我是觉得这个对他们讲是等于长痛不如短痛，少了让你国民党整天说嘴嘛。嗯，啊、哦，所以我是觉得国民党如果一个很团结的气势，告诉我们是一个民族的价值，注意到哈、哦。在台湾民主的价值还是一个很重要的意识形态，那你国民党上次提名侯友宜已经是用征召了，而且配合侯友宜的质询时间拉得很后面才征召，那才造成很多人对这个程序上有意见嘛，就是你国民党给人家形象是说我的价值就是民主啊，由内而外我就是民主，我端来给大家看，那只是为了个脾气呀、啊，不想跟某个人一起竞争啊，啊就我觉得你一定赢了嘛，嗯，啊，我觉得这个不是正确的选择，嗯，那你现在说我要把他整个选输了，要把他怪到民众党，是没错啊，刚开始选输的时候，林涛代表的朱系人马就开始怪罪民众党，嗯，那民众党一定想说，好吧，咱们还是分道扬镳吧，嗯，对不对？啊，对他来讲是一个战略选择吧，他也是不得不的选择。所以你现在讲什么东西，也、欸、是说啊，你代表国民党批评我，反正我走自己的路啊，啊，那这个就延伸到下一次选举又是蓝白合的问题啊，嗯、啊，蓝白又不可能合了、啊，下一次也不可能合，嗯、等于各自要亮剑台湾，没错。我最近试了一个东西，真的很有用啊，所以要分享给大家，那就是太阳星全效克菲尔益生菌。吃了两三天，真的有明显的感觉，最主要就是睡眠的品质变好咯。那你知道，这个睡得好呢，整个人工作就可以更加的专注，当然情绪也就变得更好了。因为太阳星全效克菲尔益生菌，我才认识了这个克菲尔益生菌。它是由多支菌种益生菌所组合而成的，不但是能够维护消化道机能的正常运作，而且呢还有多种有益健康的保健功能，非常的强大。有台大教授专门研究它，把它叫做神仙的礼物。而您知道吗？有上千篇国际研究证实克菲尔益生菌。
不仅是帮助肠道健康，肠道菌透过肠脑轴影响全身的器官，所以维持肠道菌总的平衡，这是解锁身体健康、精神健康的钥匙。对于帮助睡眠、维持好情绪，真的是很有感。也因为这不是药，有季节敏感、代谢困扰、关心恶性细胞风险的好朋友们，选择太阳星全效克菲尔益生菌，做好日常的保养，身体轻轻松松，没有负担。每日克菲尔，时刻美好 ，Good feel, feel good。请上快点购为健康下单，也记得输入推荐码，有额外的折扣哦。